嗨，大家好，我是达大熊，欢迎各位来到我的自学频道啊。今天的主标题是音效频谱的动态特效啊，副标题就是为歌曲配上 Audio Visualize 的 Effect 啊。先说一下本单元的动机，时常在 YouTube 的视频里面看到别人播放的歌曲或者音乐的时候，都会有随着音讯在跳动的音频显示啊，也就是 Audio Visualize Effect 音讯的视觉特效。达达对于这个音讯的视觉特效感觉非常的奇怪，而且有兴趣，所以我就在想它是怎么弄的啊。所以今天的自学最主要是尝试制作这一项的特效功能，而且把它的过程记录下来。首先做一些准备啊，在我的云端硬碟里面，在这个资料夹里面，我有两个媒体可以提供啊。第一个就是我在楼上看云的样子，是一个音讯档；第二个是达达的 PNG 档啊，一个图档，一个音讯档。好，那我们进入实体。首先，我有一个 project 叫 Audio Visualize 啊，就是这一个 project。然后我查看一下它的 setting， 它的 setting 这个地方是 FPS 是30，每1秒钟跑30格，这些都确定好以后啊。我就把我的这个我在楼上看云的样子给它拖移到我的 audio track 里面啊，就是 A1， 把这个音讯档拖移到我的 audio track 啊，拖进来，这样子以后我的 Timeline One 就存在了啊，就真正的存在了。好，这个时候我 Command D 啊，检查一下我这一个音讯档的长度啊。结果发现它是4028个 F， 我看一下啊 ，Command D 啊，它是4028个 frame 啊，这个没有问题啊。然后我再抓一个特效 Generator 里面的 Noise Grading 啊，给它拉进来。好，我就在我的特效里面的 Generator 这边有一个 Noise Grading， 给它拉到 V1。然后点按 Command D， 给它重设长度是4028，这样子两个就一样长了啊，就一样长了。接下来我要调整它的 Grading， 还有它的 Control 啊。第一个，在这个地方我要调整它的 Grading 啊，调整它的 Grading， 它的渐层，它的渐层有2种颜色，还有渐层，我用2种颜色，一个是白色，另外一个颜色我给它配成蓝色啊，因为我在楼上看云的样子啊，我希望是白色啊，蓝天白云啊，这样子 ，OK， 好，这个颜色就调好了。第二个，我调整它的 Control 你看一下，它这边这个白云会动，然后调整它的 Control， 可以控制它的 Detail 啊，要不要太多还是少一点？这个对比还有亮度等等啊，最主要是调整它的 Ceasar Rate 啊，就是它的频率出现变化的频率。因为我这条歌是比较慢的歌啊，这条是比较慢的歌，所以我希望它的变化不要太强烈，所以我给它小一点，缓慢的移动，它这样子动的就比较缓慢。好，这个大概就处理完毕了。接着我们准备进入第二个步骤，我还是在 Effect 的 Effect 里面拉一个 Fusion Composition 进来，进到我的 V2 啊，所以我就在 Effect 里面拉一个 Fusion Composition 给它拉进来，也是一样 Command D， 然后设定它的长度是4028啊，表示一样的长，放在我的 V2 上面啊。我们接下来转换到 Fusion Page 啊，进来以后就会有这个 MIDI Out 这个物件，这个时候我增加一个 Text Node 给它连起来。
接着我在 text 里面打入文字啊，我们用 vertical pipe 竖的直线打入一些，差不多就好了。好，然后我微调它的 tracking， 把它修正窄一点，然后调整它的颜色啊，我调成这个颜色。好 ，OK。好，我进入它的 layout， 调整它的 rotation， 给它旋转一下，给它 Z 旋转为90度，然后进入它的 transform， 它的 size 还有 X 方向和 Y 方向，给它 X 方向加一点， Y 方向减一点。好，这样差不多了。好，接下来我再回到 text 的部分来设定它的动画。这个时候有 write on， 这个 write on 点住它的末端，然后这边有个 modify， 进入这边有个 MIDI extractor 提取器。好，这样子它就变成一个 keyframe， 它就有动画的产生了。那我们进入它的 modify， 然后这边有一个 MIDI file， 这个 MIDI file 是什么？我们有一个准备工作，我们在这个 MP3 to MIDI 的线上工具里面，我们可以把 MP3 转换成为 MIDI。其实它输入的格式有很多种啊 ，MP3、WAV、OGG， 还有这些都可以转换成为 MIDI。所以我进入我的线上转档。这就是线上转档工具。好，这个地方点按以后，把这个 MP3 的档案给它 open， 它就开始转换。转换成 MIDI 以后，我就可以给它 download， 在我的 download 的资料夹里面，这样子它就变成 MIDI 档案储存。好，以上我们是将 MP3 的文件转换成 MIDI 的文件。就好像把歌曲变成乐谱一样啊，它是文字的形态，所以转换后的 MIDI 文件，虽然它跟原始的声音会有一些不太一样，有一些偏差，但是它的音调、高音、低音和旋律都很相似，我们可以将它用于文字形式的 write on。好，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放进去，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又回到Fusion 这边的 Modify， 这边的 Browse， 它的位置就是在 Download 的地方。刚才产生的我在楼上看云的样子 MID 给它 Open， 它就进来了。这个时候你会注意到，原来的这些文字怎么变缩短了啊？你可以再测试一下，如果我把它移动，它就会跳跃的显示。那这个时候我们给它设定，这边有一个 combine event， 然后这边我如果给它取成和上啊，结果会发觉大部分的时候它都是在最高点啊，所以我必须滑动我的 playhead 去看一看，看它 text 的 write on 满格的情形啊，经常是满格。这个时候我必须要调降它的 scale， 我把它的 scale 原来是1，给它调降一点。这个地方是 result scale， 它原来是1，我给它调降一点。好，你可以注意到，当我调降下来的时候，它就不是满格了。好，我再检查其他的地方，最好是每一个地方都检查，不要让它冲到满格。好，这里设定完以后，然后我这个 text node， 我可以再增加一个 soft glow， 我按 Shift Space， 我增加一个 soft glow， 给它一点点光芒啊，增加一点光芒，就产生了一些 glow， 我给它减少一点啊，不要闪烁的太厉害啊，这样子也可以，这样子看一看，这个趣味跟刚才又不太一样。好。在这个地方，我再 Shift Space， 我再增加一个 Duplicate， 就是给它复制啊。好 ，Duplicate， 好，增加一个，好，又增加了一个，它就复制为2个啊。我可以增加多一点，复制10个，然后我把它的 Center 给它微调 ，X 加大一点，0.5给它加大一点。
我来 slide playhead， 你看一下，它们就一起的跳动。然后我在这个复制的这个 node 底下，给它做一个时间的 offset， 我给它稍稍转移一点，转移成给它慢 1.0， 看看它这样就有高低差了，这样子就是我们所要的效果。好，接下来我们选择 text node， 我们再做一些微调，然后就回到 edit page 里面去看看我们的结果。所以我在 text 的这个地方，我把它的 color 改变一下这样子，然后它的位置 layout 给它移动一下。好了，这样子以后我就给它回到我的 edit page， 我可以来 play 一下了，按下空白键让它 play 一下。你可以听到音乐，还有这个 audio visualize 的 effect。停。好，我们接下来还是回到我们的 Fusion Page。好，我们第3项的工作就是要增加一个图片打的 PNG， 我们让这个图片放在这个位置，所以我在这个地方这个 Duplicate Node， 然后给它增加一个 Merge， 然后把我的打的这个图片给它放在上面。给它拉到这边来它是一个头像，然后我把这个按 F2 就可以给它更名，称为达，然后选取这个 Merge， 可以把这个图片给它改变它的位置和大小我先给它改变大小，然后改变它的 Center。好，假设我这边的大小是 0.3。这个地方这个头像的 size 是 0.3， 但是我现在想做一件事情，让这个 size 跟这个频率的变化产生一个联动，所以我这个地方我先把这个给它拼住，然后再把这个 text 也给它打开，然后也给它定住，然后我这个地方的 size 0.3， 这个地方我给它按等号Enter， 就会产生一个联动的加号。那我首先这个地方写 0.3， 这边写减号，然后它跟谁联动呢？跟这个数字，跟这个 write on 的 and 的这个数字产生联动，然后再乘上 0.1 看一下它的效果如何这边让它 play 一下，看一下。你看，它就有一点点大小的变化0.3减一点加一点，这2个数字就产生了联动相同的道理，如果我让它这个角度这个头也歪来歪去的话，我也可以这样子设定。对于这个 angle 这个地方，我给它等号 Enter， 让它变成45度，先旋转45度，再减掉这个 right and enter 这个数字，再给它乘上100，看看效果如何 ，enter， 好，让它 play 一下，它开始有一点放大、缩小或者是摆动。好，我们回到我们的 edit page 来看它就是这样。好，你可以听到音乐，也可以看到它的 audio 的 effect， 也可以看到这个头像的摆动。好了。好了，这个就是我们今天音效频谱动态特效的测试建构过程，已经全部完成希望各位喜欢今天的内容，我们就下次再见。Have a nice day，拜拜。